是东西就会弄东弄西的。住在桃园偏乡的李伯伯疑似有失智症的前兆，幸好长照服务中心请来居服务员关怀，并安排交通接送到医院及早接受治疗，成功控制病情。像这一些的长照的长辈，他们本身都没有自主的交通行为能力，有了这样的一个长照的交通车队，可以帮他们那接送到那长照的服务据点。住在偏乡的长者因为受到交通的限制，经常难以出门参加活动，甚至是到医院就医。有企业看到这样的困境，从2018年启动长照服务专车捐赠计划，今年再度捐出8辆给地方政府，让他可以坐着专车去探访亲朋好友啊，去就医就诊啊，或居家服务人员照顾他很方便，那可以参加很多社会的互动。一年捐出8辆长照专车，目前已经捐出24辆，希望到2025年时达成64辆的捐赠目标。这是民营晚宁特别报道。